最近双击越来越少了，是不是我不够拼？今天啊，老铁，我再拼一把，来个最辣最狠的啊！一口吞。来个海参啊！俺家老头可说了啊，这个视频如果能超过300个双击，立马把它给我煮了。盘它啊！先来海参啊！这个视频啊，只要能吃辣的双击，不能吃辣的千万不要点啊！来个最狠爆辣龙虾尾，太辣。3、2、1，哇，好大的鸡排啊！喜欢吃辣的啊，给俺来个双击哦。有点辣。天天都是起锅烧油，今天来点简单点的，来一个水煮菠萝。先放料啊，排料。排料提鲜，你也来排一下。咱家老铁都说我抠啊，说我的龙虾是老演员，我缺的是龙虾吗？我缺的是咱家老铁的双击。期待我下个视频开造。洗个虾啊！洗得出来的啊，老铁的双击给就给一个哦。熟了，来2个大对虾，咱老铁好不好看？我拿这一个心跟你们换一个心，你们给不给？全是活，
还有虾线，虾线我都吃了。不过海洋里面的虾线，海洋里面的虾啊，虾线是可以吃的。想吃的老铁，给我来个双击。好长时间没有撸串了，今天咱来撸个串。咱老公给我弄了一下午啊，咱家老铁进来的，能不能给我来个双击？这个视频再不上热门的话，我就得回家挨揍了。老铁，别忘记给我一个双击。最新式的吸虾啊，看看怎么吸，从这里开始。吸得出来啊，老铁，双击就给一个哦。猫眼螺，马上开直播啊！速来我直播间。我下嘴它还不开口嘞。哇！速来我直播间哦。还没在家吗？不哥。吃个奥龙菜。哇！白花花的大肉。好吃费牙。吸一个肉啊！太过瘾了。太好吃了。吃墨鱼啊！来个海参，老公，我不想吃海参了，我想吃帝王蟹。想吃帝王蟹可以呀，要双击呀，要10000个双击，就给你买大帝王蟹。太多了吧？要10000个双击啊！哼，要的少，不然让你坑了，必须多要一点。不给吃你就明说。
今晚上老铁给我1000个双击吧，明天不让他给我买一个不行。